囊可不咪，阿囊不咪囊。被哄歪了，这就是60块钱的宾馆，可怜吧，朋友们，咱们国内60块钱的宾馆比这干净，我就。困在这里，衣服都是带了一套。洗可只能晾在这里。哎呦我的神呐、啊、我从国内来了个朋友，60块钱的宾馆住不了。那天那个宾馆是没有被套，我这还好，有点有个被套，枕头套也没有，这已经算好的了，我估计有个空调，让别人换一下。还要再住3天，让他换吧，我去看一下吧。阿里嫂子也在这里住呢，因为他们这个离神呐、啊，被子真够脏的，歪赖哦，不密了的，怕我密不？我歪赖赖，密不？啊？我变了，跟你变了。到处都动，住老挝人开的宾馆就这样。但这个被子也太脏了，我的神呐！我这口罩丢了吧？新的放着吧，省钱。勤俭持家，还有3天住呢，明天就让阿里爸爸接过来，因为谈话必须要父母在场，所以说还得让他爸再过来，让他一个人坐大巴车过来就行。明天就要又要多一项开支。老头来了，再给老头开个房间。不知道10号的谈话会不会顺利？今天8号，不想来回跑，来回跑的话太浪费时间又费钱。本来我说去中国城那边住的，找一个中国人开的宾馆，但是我老婆说非得住老挝人的宾馆，为了给我省钱。这里环境还行，这里住的很多都是在这里办结婚证的，听这个老板说，有的在这里都已经住了2-3个月了，结婚证办不下来。也有在这里住了半年的。老挝人的宾馆有一点不好就是，他们卫生跟不上，卫生条件跟不上。大家看，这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不是谁的1亿？丢在上面了，并且还没水。今天早晨起来说洗个澡吧，没水。阿丽又去哪里了？我去找一下阿丽。大家知道为什么要住在这里吗？又脏又乱。
并且也不是太便宜，因为这里离办证的地方比较近，因为你来回打嘟嘟车的话太麻烦，打嘟嘟车又贵，所以来说就只能住在这里，还是我老婆会精打细算。这是阿里说的，他说这里离办证的地方比较近，因为你一天要往办证的地方跑两趟，一趟就要20万老挝币，两趟就要100块。出门在外能省则省吧。其实啊，大家没有，如果说没有洁癖的，完全可以住在这里。住中文宾馆的话，像三江那边都是500-600，也有200-300的，也有100多的，但离办证的地方有点远。这么多人都住在这里，别人能住咱也能住。老板娘正在想办法搞水，因为没有水。这里住了很多中国人，都是来办结婚证的。